彼得的前妻由1840年按旧碑现存总部落物组成的板正心，也就是为保留年菜的封闭压头。总部替十二代子孙总笔册，希望用抗台历史建筑等流封闭的方式，我敢组成列作历史景观，某一本土地开发商来破坏年菜的用意。今年屏东县文字所十二毕业，黑条一百去勘察。总笔册参加支持的你，还伫总部落户用行通卡来表达人的诉求。不过，要引起的其他希望开发的土地所有人的不满，人民币总笔册请将其他地主的建议，双方系雄草必备，场面很是赞满敬重。头早就出门，天色渐渐。总务 TC 推子 T 总米器打扮做1840年前的总务先民，特别为个新米种族的用来防卫 T， 用行通卡来表达保留方言主腔景观的诉求，按用作要引起希望开发给其他土地所有人的不满。是因为我们土地被张伟奇侵占了，所以说我们经过建界之后啊。在我们的土地要整地的时候，这个张又伟奇啊，百般阻扰，不让我们整理。提点屏东县文字所审议委员去处勘之前，主强土地的所有权人同支持保留主强的团体，就因为权益问题雄草必败。根据文字法第34条来进行审理。我同意，我们刚刚没有去影响到你们、哦。你是没有权利的人。你凭什么？警察呢？你凭什么？警察！警察呢？阮这是大家的，不是伊个人，因爸爸、因阿公影响的。你可以表达我的你的主张，我完全的尊重。但是我争取的是政府跟社会的认同，这是一个仅存的文化资产。如果你们不愿意站出来保存，它就消失了。只有这一次机会。参加支持保留主腔的复杂专家讲，宪法保障的人民是由给财产权、要强调的文化资产给讲一清，同政府要由之前保护文化资产，今年双方会吵到案例后，都会政府没做好，怎会安用？今天所仰造的争议，问题出在哪边？出在屏东文化处的一个怠惰，所以导致是这样。屏东县文化处讲，现在庄家落户已经是燕亭古迹，不过无接受外面庄家质问，也是抗台历史建筑做古迹。据说也把是文化景观的形式提报。初三文化处委托专家复查下南溪县状况，现存房檐主墙敢做得保留下来呢？要交由文化资产审议委员会来决定，按算也一步的就会有结果。客家新闻潘胜梦，屏东报道。